四百年前，梅花鹿曾经奔驰在台湾平原，满坑满谷随处可见，却因为人类滥捕破坏栖地，族群大量减少。1969年，最后一只野生梅花鹿在台东被捕获，从此梅花鹿在野外绝迹。为了抢救台湾亚种鹿，1986年，圆山动物园提供了30只纯种鹿到垦丁国家公园复育。到今天37年过去了，鹿鹿们还安好吗？有没有好好吃饭、生宝宝？我的野蛮动物这集要带观众去垦丁草原寻找野生鹿，邂逅一场人鹿不了情。Hello， 我是旧时代 Shine and 热爱大自然的时空之汉嘉登。今天这集我们要讲梅花鹿。台湾梅花鹿从繁荣到灭绝，大富裕成功进行野放，又因为生态多了，野生数量变大，去偷吃果农的火龙果，气死果农了。可是又不能对他怎么样，超级无奈的。那到底人和鹿该怎么相处呢？动保该怎么保，是一个等待解决的问题。今天这集我们要实地去垦丁拍摄野生梅花鹿，因为是野生的，所以我也不确定有没有机会拍到。为了确保100%有画面，不会白跑一趟，所以行程安排是这样子的：我们先到社顶梅花鹿复育区听导览，再到鹿境梅花鹿农场去喂鹿，最后才去索阿姑大草原寻找野生鹿。而台湾梅花鹿的消长，间接可以画出台湾的历史轮廓。这段历史要从400年前开始讲起，我们就一边出发一边听我讲故事。那已经有一位朋友在恒春等我了，那我们立刻出发。16世纪，荷兰人还没来之前，台湾可以说是鹿岛。平原和丘陵地，只要有溪流经过的地方，就会有成群的梅花鹿出没。对原住民来说，梅花鹿是命脉，是重要的食物和经济来源。比如南部的西拉雅人会随着鹿群迁徙而迁徙，部落之间，比如新港社人和麻豆社人，会为了争夺鹿的猎产，时常发生战争。1624年，荷兰人来台之后，发现 Formosa 满山遍野成群的鹿呀，白花花的银子呀。因为这时候日本内战频繁，需要皮革来做军需品，比如甲胄、弓箭、马鞍等等，对鹿皮有大量进口的需要。台湾的鹿皮交易，在荷兰人没介入之前，汉人和日本人都是用物资来和西班牙人交换鹿皮，外人是不能自己去狩猎的。等到荷兰东印度公司征服了台南各个部落之后，南瓜鹿皮所有生意，他给汉人发行猎鹿执照，让汉人不用经过西班牙人的允许就去猎鹿。可是西班牙人猎鹿是有季节次序的，比如3月到9月是鹿的生长期和育幼期，是严格禁止狩猎的。等到幼鹿长大，10月底才允许狩猎。狩猎用套索，一次只抓3到4只。但是汉人一上来，管他什么育幼期，任何季节都是有打猎的好季节，又是陷阱，又捕兽机抓，一抓就是一整群上百只，连小鹿也抓。根据荷兰人记载，1634年这年出口了10万张鹿皮，到了1637年出口到了15万张。当鹿皮被荷兰人当成国际商品之后，是对梅花鹿进行大规模屠杀。清朝之后，汉人移民来台湾更多了，原本辽阔的草原、茂密的森林，逐渐变成汉人眼里的良田。栖息地消失，又有猎捕压力，梅花鹿们往更深山逃窜，原住民也跟着他们的足迹移入高山。而鹿鹿们终究是敌不过人类的贪婪。1969年，最后一只野生台湾梅花鹿在台东丧生在捕兽夹之下。我现在已经到了垦丁的社顶自然公园，要参加社顶部落的生态导览，去看复育的梅花鹿。然后我约了一位住在恒春的朋友陪我一起参加。这位是慧琳，对，今天跟我一起来参加导览。导览突然就开始了，我来不及开场啦。而且我以为会有一群人参加导览，
结果只有我跟朋友两个人，不会吧？所以梅花鹿的斑点不是在身上，是在它的毛，它掉光了就没有了。嗯，对。导览员是一个七十几岁的大哥，看起来真勇敢。什么事？还肥不肥？被啃的吗？啊，就梅花鹿啊。它吃树皮。啊，伊个脚啊，个鹿鹿，啊，就肥不着，啊，就死个。你看，我设计的呢。这边哦，这边到这里这一段呢。你只要五十公尺，就会当听到我的声。嘿。啊，就走去啊。嗯。啊，那要看会到，就爱从下沟啊，那卖讲话。哦。1969年，野生梅花鹿虽然绝迹，可是当时的台北云山动物园却还有库存80只的纯种鹿。为了执行台湾梅花鹿复育研究计划，1986年，动物园将30只鹿送到垦丁国家公园进行复育。它那个网是往，不是往延伸到那边去？对啊，所以其实应该是复育区是在这里。在这边吗？在这里哦，在这边。对对，你看那个网子从那边绕过去，有没有？所以应该是为了防止他们跳出来。嗯。游客常走这一条，所以这个条变成他们不常来的地方。对。山兽神出现了。橘子。哦，在那边。现在在树荫底下，大概有。是的，梅花鹿在休息。嗯。经过多年努力，社底梅花鹿复育站复育有成。从1994年开始，前后进行14次野放，而野放的鹿鹿们也很争气，努力生小孩。根据2022年调查，野外数量已经到达了2000只以上。可喜可贺，真是可喜可贺呀！各位观众，鹿记梅花鹿农场，考虑到节目不能只有远远的拍鹿，我们也想跟鹿有更进一步的接触呀，所以到了鹿记梅花鹿农场，来这里喂鹿吃草。其实台湾有很多私人农场养梅花鹿，在垦丁就有2-3家，这家是我认为环境比较好的，加温表情感字卡。这个脸很大，脸很长。勇敢一点，勇敢一点，勇敢一点！你很恐怖哎！啊，没有了吗？还有一罐，还有一盒。哦、好。哎哎哎！哎，3万块呢，3万块呢！哎，我真的很恐怖、啊。不行吗？不行吗？真的很恐怖。很恐怖。你刚蹲下，好像在。好，决定的，等一下就埋牧草，等一下埋牧草。好像面，它就是比较佛系一点而已啊。好了，是有点可怕，是有点可怕，是不是？对啦，是。哎呦！梅花鹿特别的地方是，雄鹿头上有长角，这个角是拿来打架用的，只要打赢所有雄鹿，就可以成为鹿王，所有雌鹿都是你的，拥有交配权。你怎么打？扯下来。哦，差扯下来。而他们的角每年会随着季节自然脱落。我们去的时间是5月，刚好它鹿完角开始发绒，绒就是新生的角。
里面还有血管组织还没硬化，就是中药称的鹿茸呐。到了九十月，硬角才会长成。我们现在在那个水阿姑大草原，然后要去找野生鹿。鹿呢，基本上是夜行性的，它会在早晨或者是傍晚的时候出现。然后我们现在是下午差不多五点多嘛。对，下午五点多，然后我们就现在要过去那边去找鹿啦，然后找不找得到不知道了。走吧 ，Go。恒春半岛的梅花鹿富裕计划已经有30年了，现在有1000只梅花鹿聚集在社林地区，成为当地的观光卖点。但是梅花鹿数量增加却带来新问题，饥肠辘辘的他们，草原已经不够吃了，他们跨越栅栏开始吃农民的火龙果、黑豆、莲雾、蔬菜，农作物被吃光光，以及恒春半岛的珍贵树种也被鹿啃干净的情况也越来越严重。刚刚我们发现一群鹿就在那个前方的300公尺吧，一下子就看到我们就躲进去了，它真是太害羞了。垦丁国家管理处说，未来可能往结扎、迁移、狩猎3个方向进行，来控制梅花鹿族群。个人认为结扎、迁移还可以啦，但是好不容易富裕野放的鹿却又要狩猎掉，实在是不合理。或许我们可以取经日本的奈良鹿，人与鹿共存生活在一个城市的模式，其中或许会有肯定的解法。我们拍到了，总共有1、2、3、4只，4只出现了，没看到，眼睛睁大一点，好了，离太远了，哎，又出现了。物换星移，台湾也不再是400年前的台湾了。希望这个世代的我们能够讨论出办法来，使梅花鹿族群可以在台湾岛上安心生活，让生态、农业和观光和谐共存。那节目到这边，如果你喜欢这集节目，请帮我按赞，还要分享，支持我做更好节目。我是嘉腾，下次见 ，Goodbye。